数位纸喷印刷与网版印刷五大比较购买前必看。UV 数位纸喷技术能提供少量印制及样品需求，对于想进行创业或印制小型文创产品而言，是个不错的方案。跟着一生一起透过五大层面比较，认识数位纸喷印刷与网版印刷的差别。一、印刷颜色与数量多寡。网版印刷颜色越多，费用越高，通常适合单一颜色大批量印刷。数位纸喷印刷，即便一件也能印，颜色数量也无限制，所需花费相对较低。二、渐层色全彩印制效果。网版印刷印制渐层色彩或全彩图案印制，不仅难度高，效果也不好。数位纸喷印刷采用电脑控制颜色及校色，渐层及全彩人像印制效果较佳。三、环境污染方面，网版印刷印完需清洗网版上的油墨，产生污水，造成环境污染。数位纸喷印刷无此问题，较环保节能。四、技术操作门槛。网版印刷操作人员需要了解网版对色及印刷技巧，技术门槛高，数位纸喷印刷只要会操作电脑即可。五、交货时间。网版印刷需等待油墨干燥，交货期较长，数位纸喷印刷具备快速干燥技术，不需等待，最快1到2天就能交货。借由购买前全方位认识与比较数位纸喷印刷与网版印刷，才能选出最合适的方案，更能让印刷效果事半功倍哦。一生成立超过20年，拥有丰富的专业经验，提供大型工业用机台及小型创业的个人用设备，包含 UV 纸喷机、雷射雕刻机、热转印机等印刷设备，拥有专业售后保固团队，提供免费线上设备咨询服务。任何数位印刷设备需求，欢迎找寻 MRT 品牌一生免费服务专线0800520005。